这女人烫发时不小心烫伤自己，面前的茶壶却猛地抖动，她感到奇怪，小心翼翼地打开盖子，乖倒，里面居然多了200美刀。她拿起来闻一闻，诱惑，金钱味道，我知道。看着凭空冒出的200美金，女人再次望向手上的卷发棒，她缓缓抬起手，心一横，用力按了下去。老天爷哦，这次居然有700美刀，折算一下，足足4500人民币啊！女人虽然不懂个所以然，但她猜测这茶壶应该要人受到疼痛就会吐钱，但就这点钱，哪里够花？谁知一下午过去，老公刚回家就发现地上一片狼藉，推开房门一看，女人就头冒鲜血躺在床上，可她连连说道自己不过是从楼梯摔下来罢了，啥事也没有。接着女人将老公带到客厅，并把茶壶递给对方，哪知老公手一碰就莫名感到心慌惊恐，结果下一秒女人一巴掌打到老公脸上，就从茶壶里倒出1000美刀，对方还没反应过来，她就一脚高抬腿，乖倒，这钱直接就喷出来了，看来这下是真的痛。很快老公也明白了茶壶的能力，只要受到的伤害越痛，茶壶给的钱就越多，可这明明是女人偷来的茶壶，怎么就这么刚好偷了个自带魔力的呢？前天两人在公路出了车祸，女人就注意到一个老妇人从垃圾堆里抱了这茶壶回家，女人也不知怎么了，或许是好奇心作祟，便连忙跟进了屋里，那是家精品店，老妇人正是店主，两人寒暄几句后，女人就趁对方不注意找到了这黄铜茶壶，当她拿起来的那一刻，一股神奇的感觉就瞬间涌上心头，脑海中像是有人在说快抱走我快抱走我一样，女人就这样从店里偷走了茶壶，现在发现茶壶的神力后，老公害怕会惹来麻烦，便瞒着女人想将茶壶送还回去，但万万没想到仅仅一夜过去，精品店就关门倒闭了，好吗？这不存心想我赚大钱吗？可老公再次触碰茶壶时，心脏就猛地加速，感觉自己的魂都要被吸进茶壶里似的，但实在没法了，只好带回家，在和老婆商讨过后，两人决定只要赚够100万美刀他们就收手，于是就这样一场玩命的赚钱之旅正式开始。怎么在一天赚到10万美刀？你只需拥有这会吐钱的茶壶，只要受的疼痛越痛，给的钱就越多。拔根手毛100美刀，卷发棒烫额头700美刀，再狠一点的就把手往火炉上放，越靠近火手就越痛，茶壶给的钱就越多，但这么做实在是太危险了。拥有茶壶的俩夫妇决定安全的来，双腿全面脱毛，就贴上胶带，用力一扯，拔个牙齿，不靠麻药，就让医生直接上手纹个纹身，专挑皮薄的地方，选最大面积的图案纹。两人从茶壶里拿到的钱都已经不能用张来形容，得用堆了，百万豪车随便买，300克拉钻戒轻松带，千万豪宅肆意嗨。当初还说什么赚够100万就停下，哦豁，谁会嫌钱赚得多呀？可就在夫妇俩开派对狂欢时，一位古董博士找了上门，对方称自己是为了茶壶而来的，要是两人继续使用茶壶，就会带来难以想象的危险。可女人以为他是想抢走自己的宝贝，怒狠狠地就关上大门。等到夜晚，两人还在互殴赚钱，哪知窗外的邻居看着，就借着酒劲闯了进屋。他猜测，两人之所以能野鸡变凤凰，肯定是靠着黄铜茶壶。只见他一把夺走茶壶，猛地往地上摔去，接着坐上车，一咕噜的就碾了过去。但万万没想到，茶壶居然连个刮痕都没有，这咱们就放心用了呀。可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两人刚做着发财梦，房子里却传来打砸声。夫妇俩出去一看，居然闯进了两个胡子男，他们手上拿着夫妇的全副身家，并告诉两人，谢谢你们用茶壶为咱们赚钱，你们的钱咱就拿走了，这恐怖的茶壶你们就留着吧。两人眼看自己的钱被夺走，连忙上去抢，结果给当场一棒，直接睡到了天亮。钱没了就算了，现在不管他们怎么痛，茶壶给的钱都越来越少，之前还一次100的，现在也就5块10块，难不成茶壶要给榨干了吗？女人坐在路边发愁，旁边的路人却不慎摔倒，谁知茶壶忽然震动，乖倒，这钱给的又和以前一样多了，那这不就从伤害自己变成看别人受伤了吗？这女人有点奇怪，陌生产妇在生娃，她却叫得比人家还用力，别人在纹身，她也不管认不认识，就一个劲的在旁边傻笑，还拉上老公跑到拳击场看比赛，那吼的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他们要干架。而两人之所以这样，都因他们拥有这个能自动吐钱的茶壶，只要看着别人疼痛，茶壶就会给钱，两人也因此每天轻松赚个100来万。可即便这样，女人都没有得到满足，她被贪念冲昏了头脑，眼睛都不带眨，就一脚踩下油门想往面前的路人撞，哪怕老公在旁边拼命劝解，她都丝毫不听，就算对方及时夺过方向盘保住路人一命，女人却都怒火中烧，指着老公鼻子就是一番谩骂。可骂完过后，她却发现茶壶给的钱居然更多了，女人忽然恍然大悟，原来自己刚刚说的话伤到了老公的心，而正因如此，茶壶也会显灵。就这样，两人开始用语言互相伤害，狠话指数，一轮比一轮痛，那钱都哗哗往上喷，最后老公给气的都忍不住拿钱狠狠砸去。可女人的欲望越来越大，现在居然为了钱还动起了杀人的心思，只是杀的不是普通人，而是罪犯。她立马带着老公前去挖坑，但对方挖着挖着终究还是醒悟过来，这你丫的，咱们可是要杀人啊，杀人啊。
哪个正常人会为了钱去选择杀人的呀？老公很无助，为了换回当初的妻子，他跑去求助古董博士，对方表示自己的家族就是专门隐藏茶壶，以免被别人使用，否则用的时间越久，茶壶就会使人愈加邪恶。因此男人为了妻子决定为爱牺牲一把，回到家后他就抱着茶壶威胁着妻子，自己要从楼上跳下去，只要对方答应不杀人，自己就会下来。可女人嘴上说着答应，眼睛却盯着茶壶。男人知道自己不跳对方没救，只见嗖的一下他从二楼坠落，而正是这下妻子也彻底醒了，看着倒在面前的老公，他哭得泣不成声。好在楼层够低，对方也练就一身金钟罩，啥事儿都没有。就这样妻子许下承诺，将会归还茶壶，不再使用。可到了深夜，屋子却响起警报，先前的邻居居然把茶壶给抢走了。夫妇俩睡醒发现后，立马赶到邻居屋子，打算阻止对方，但里头满是血迹，就连邻居都满身是伤。看来为了钱，这人都已经磨棱了。眼见对方和女友举着枪就想做掉他俩时，两个胡子男却也闯了过来，他们想要夺走茶壶，随即就和邻居发生了枪战，最终落得同归于尽。夫妇俩躲在角落，就此逃过一劫。而看着地上的四具尸体，原来人为了钱居然还能做到这种地步，这黄铜茶壶真是害人不浅啊。为了避免带来更多的灾害，两人将茶壶还给了博士，并由对方将茶壶抛入大海，永远的埋藏起来。而夫妇俩也将茶壶带来的钱财捐给了有需要的穷人，两人也就这样带着尚未出生的孩子过上了幸福安定的生活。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可当你的道不同，像片中那样走遍各种歪门邪道，最后不仅伤害的是自己，更是他人。世上从来没有不劳而获，只有脚踏实地，真正的幸福才能属于自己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这部电影叫做黄铜茶壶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